江南逢李龟年，杜甫。岐王宅里寻常见，崔九堂前几度闻。正是江南好风景，落花时节又逢君。在岐王的宅院里，我们经常相见，又多次在崔九的堂前听你唱歌。现在正是江南风景最好的时候，在这落花满地的时节又与你相逢。这首诗表达了老友重逢的喜悦之情。小朋友，我们来一起读一遍。江南逢李龟年，杜甫。岐王宅里寻常见，崔九堂前几度闻。正是江南好风景，落花时节又逢君。